新竹县竹北市的新亚府客家文化保存区，是乡邻家厝发展起落的念头。当年严三思，迄个国体的重臣，都会转去见阿公婆。不过新亚府有天差的管制数量，直至到乡邻家厝，见阿公婆就看唔离偏。对呀，文化局讲，是该见阿公婆的差价，都唔是钱天差。打造竹北市领先家族的盛宴，男女几百个用品，贵到是阿木自豪同类之主。店家提十四世祖先，提盛宴一次五千年，对中介共同牛品宴跨海来台湾开宴。本单讲的是牛品法，我经过266年研究的时间，见来见到后代子孙都唔晓过，嘛唔晓谈的。本家族的种皮咋蛮少，一年爱唔见黑的。跳过带头只鬼弄脏哦吼，唔是要蛮讲慈善是佛呀，你哈本你诶福禄啦、捐义啦，你着落来啊，你尤其系你抬出个母带上下，所以我咪动手啊，唔过我是望抬出个老出个社员咯来讲啦。丰源店家自主嘅下位，都会跟茶嘅天体新亚无共创。不过去年十年的开始，天茶厂已经发包本老板年来管理，可以用米店中几多钱来数钱，总得五十钱天茶嘅。本来自主嘅临时总钱见怪烟。讲到呢天茶问题吼，我实在是冇几欢喜啦吼。你像我头先来呀，我听到门口啊，来到门口啊。记得我先讲茶会以年嘞吼，所以我听到个杜芬嘞，啊结果落来呀，很多都会呀，啊到底系乜嘅原因啊？基本上呢，虽然有一个数量的限制哦，可是只要告诉我们是邻家要弃子的，我们就会提供免费停车。对停车的问题，林姓家族建议，提明年上台节自主的下位，做得开放停车的，安尼再总批高价离片。对呀，文化局讲，因为停车场的管理权已经交本强约的厂商，运用的调整深度过好的方法，行爱再过参详。下家是温文文业，新竹报道。